大家好啊，今天呢给大家带来我新买的这窝切叶蚁的第一个喂食视频啊。在上一个视频里呢，大家在评论区里给我的一些这个建议什么的啊，包括教我怎么养的，这个我都收到了啊。然后我这段确实自己也在学呀，确实是新手啊，但是你这个新手怎么说呢，你要是肯用心的话，我觉得还是有可能成功的吧啊，只能这么说。然后之前这窝蚂蚁来的时候，我是喂了一次苹果的，苹果它很爱吃啊，但是拍视频的时候它不吃啊，它熬夜，妈熬夜真不是好习惯啊，熬完之后我拍不到你吃东西，第二天早上一起来发现已经切完了，这一次呢也是查到他们吃桑叶，妈的这个养蚕没养好啊，今年确实又没养好，死去的记忆又开始攻击我，我又买了一次桑叶，这次买叶子呢是为了喂蚂蚁。拍这会儿发，大家看这一块看着没，真的我怎么说呢，在你从别人的视频上看到这个东西和在你自己的家里你真亲眼看到这个东西，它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啊，这挺有意思啊。你这谁研究的你这个东西啊，它为啥它就能切叶子呢，真不得不说真的很神奇。所以说我为啥就是挑这种奇怪的买呢，不是因为我专养贵的，是因为它奇怪所以才贵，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吧。但如果是这么神奇的蚂蚁它卖10块钱一窝的话，我也会养的啊，不是因为专挑这个贵的养。你看那个刚才那只蚂蚁跑哪儿去了啊，它把这个叶子切完之后，你看它会搬到它这个菌上啊，然后后来呢有别的蚂蚁把这块叶子给嚼巴碎了啊，然后再吐到这个菌上啊，这是一个什么行为，反正如果是我这么喂你的话感觉有点恶心啊，但是蚂蚁时候养这个菌类的话你感觉还好。好，我把这个放大一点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手可能不是那么的稳，哎，这个最近有点虚啊，这蚂蚁它非常费劲的在切割这个桑叶的叶脉，能看到它这个牙真的很厉害啊，它拿牙就能把这个叶脉给切下来。来，我们再对一下，你看这个左边那只蚂蚁已经把那小块叶脉切下来了，然后看右边那只啊一直切得很费劲啊，我们来给它加速给它助力一下，感觉有点实在就有点拍不清楚了啊，我这个手机有点跟不上了，过段时间这个做鸭挣钱的话我计划换一个好了，给这蚂蚁来一个助力啊。好啊，这看似只有那么几秒钟，其实我能挺坚持1分钟的啊，1分钟就完事儿了。我们再回来看看这个蚂蚁养的这个菌上边，那这边那边有在外边负责打拼的蚂蚁啊，这边有负责在家里边干活的蚂蚁，在家里边干活刚才已经说过了啊，他就把这个桑叶嚼碎之后啊，呸，再吐在这个菌上边。然后这个菌呢就感觉哎这好恶心呐，恶心死我了，那然后它就开始长毛了，就是这么一个非常神奇的过程。能看到上面那个绿色的那就是他们刚这个吐上去的，那可能是这个叶子富含什么这个营养啊有机质之类的，然后这个真菌呢就能借以叶子来为食了，就越长越多。词穷了啊，挺有意思的，反正就是希望能养活吧啊，就分享给大家看。但是我感觉我养死了的话好像有更多的人能给更多人带来快乐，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那么这个视频呢就给大家带到这儿啊，反正我是希望还是能行的吧。好了，那么大家喜欢的话可以3连关注一下，咱们就下次再见吧，大家拜拜。